嗨，大家好，这里是非线性，我是 Jason。 过去习惯使用 Windows 作业系统的人，在刚开始接触 macOS 的时候，一定会发现两个系统有很多不一样的地方，即使是最常见的复制贴上也是如此。今天就来跟大家分享一下 macOS 上面的复制贴上到底是怎么一回事，而拷贝、剪下、搬移有什么不一样呢？以及保留、取代、合并到底又是什么？还有一个在 Mac 上面操作复制贴上的时候，绝对不要踩到巨坑，通通都要告诉你。首先是复制的部分，在 Mac 上面，其实我们应该称呼它为拷贝。这点呢，我们可以从 Mac 原生的应用里面看到，统一都是这个翻译，就连 iPhone 也是如此。但是大家沟通的时候呢，都习惯使用复制了，我也不例外。再加上很多第三方的应用也都是采用复制这个词汇，而不是拷贝。这也不是什么大问题，听得懂就好了。但在 Mac 上面还真的有一个复制的功能，它的原文叫 duplicate， 顾名思义就是把档案直接复制一份出来。快速键呢，就是按下 Command 加上 D， 也可以用游标拖拉的方式，并且按住 Option， 会出现绿色的加号。到目的地之后呢，再放开拖拉就可以了。而拷贝呢，就是我们比较习惯熟悉的复制了。快速键呢，是按下键盘的 Command 加 C， 等到需要的时候呢，再按下 Command 加 V 贴上。如果拷贝的文字存在的样式呢，样式也会被记录起来。贴上编辑器如果允许编辑文字样式，那就会把原本的样式完整的保留下来。而在这种情况下，如果不想要保留文字样式，那我们就要改用贴上并符合样式的功能。快速键呢，就是按下 Command Option Shift 再加上 V 就可以了。接下来是剪下，剪下在 Mac 上面是一个特别的存在。特别在哪里呢？特别在于它只能处理文字，不能处理档案。所以你可以在任何可以编辑文字的地方按下 Command 加 X， 将文字剪下，再贴上到其他需要的地方。而如果是档案想要做到像剪下贴上的动作，那我们就要改用搬移的功能。首先选好要搬移的档案，按下 Command 加 C 将它拷贝起来，再到目的地按下键盘的 Command Option 加上 V 做搬移的动作。如果你打开选单并且按住 Option， 就会看到选单上面的贴上项目变成搬移项目至此。又或是呢，你可以直接用游标拖拉档案，也可以完成搬移的动作。并且相对于剪下 Command X 的功能只能用在文字上面， Command Option 加上 V 搬移的功能呢，也只能用在档案上面。最后一个部分呢，就是在贴上档案的时候，如果遇到相同的档名，就会出现提示讯息。上面有三个选项，分别是两者皆保留、停止以及取代。选择两者皆保留，就会把原本的档案保留下来，并且新贴上的档案呢，重新命名，后面增加一个数字，以此来做区隔。第二个选项停止呢，就是取消这一次贴上的动作，而取代呢，就是以新贴上的档案为主，将原本的档案给替换掉。接下来呢，就要特别注意了，这个坑踩到真的是会欲哭无泪，也是本人切身之痛。跟刚刚相同的情况，如果是贴上的时候遇到的是资料夹的名称一样，提示讯息呢就会出现停止跟取代，你可千万记得不要轻易的按下取代。一旦按下取代呢，原本的资料夹就会被替换成贴上来的这个资料夹。那当然，你原本资料夹底下的东西呢，就会全部不见。跟 Windows 上面遇到相同的名称的档案或资料夹，用覆盖的方式；而如果没有的部分呢，就会直接贴过来的行为是不太一样的。而 Mac 要怎么做才能像 Windows 一样，是将两个资料夹合并呢？答案就是拖拉的方式。在拖拉资料夹到目的地要放开之前先按住 Option。这时候在结束拖拉呢，就会看到提示讯息多了一个合并的选项，改用这个选项而不是取代呢，才能像 Windows 一样是将两个资料夹合并在一起，也才不会让你原本的档案全部都不见。因为一开始不懂而按下取代把资料弄不见了，第一次遇到的时候呢，真的是傻眼了，坐在电脑前面久久不能自我。而第二次遇到呢，因为已经开始使用亚马逊了，所以赶快把资料从备份那边拉回来，不然真的又要欲哭无泪了。以上呢，就是操作 macOS 在复制贴上比较常见的状况。但你以为这样就结束了吗？其实资料夹的合并呢，还有另外一个坑。这些问题又该如何解决呢？我们会在下一次的影片向各位说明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边，希望可以帮助到你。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